生活真的挺会开玩笑的。以前我真的是一个猫咪博主，每天拍拍猫，记录带猫的日子。结果我出现在了装修分类里，然后偶然有一次，我开始给猫咪做好吃的，结果发现好多人喜欢看。慢慢的，我变成了一个做美食的。生活总是很奇妙，定的目标不一定就是终点，可能我们最终都成为不了自己想成为的人。但是生活不就是因为不确定，才会更加有挑战性吗？你说对吧，铁锤？